我们一般是2、3千采购一次，然后今天呢就是去大市场采购，买一些大米啊、蔬菜之类的。这边的蔬菜是基本上很少，就没那么多，但是买一些就是说长运的，能放得住的。这个呢，就是说大家为了就是说节约成本吧，这一块呢就属于城郊了都，租金相对的就是比市区里边要便宜一些，所以都在这边。时间长了以后呢，华人都喜欢来这边，因为华人之间相互走动啊，了解信息啊，相互帮忙什么都比较方便嘛。久而久之呢，反正一说雷金啊，都知道就是华人区了都。2个人去，因为开车过去嘛方便一点，这其一。其二呢，就是说里边有时候车太多，太那个，早上又比较忙，时间比较仓促，2个人分开买东西，分开买呢稍微快一点。你到市场呢，要看一下就是菜的品质怎么样，价格怎么样，你还得就是说了解一下。也不是说是去一家去买的，都是去了以后呢，就是每家看，拣好的，拣价格实惠的、合适的那种的。这里有批发市场，水果、蔬菜都在这边。等下，问一下这个小瓜多少钱？多少一百上？白菜多少一公斤是？110。差不多吧，你150一包，不知道的，拿几个了吗？是一件这运放会了吧？啊，那弄一件。Jedno. Hoćete ovaj? Gdje je tikica? No, jedan. Ova. 你就说这个啊，啥？这个多少块？Koliko? 40. 40, 400. 80 dinara kilo, 5 kila 400 dinara. 你看人家的卖菜的跟咱们国内的卖菜的，你看多清闲，咖啡喝着，Hoćemo dole? Ne, je. Ok. Luka. Luk. Veliko. Ok. 2. Koliko? Jedan koliko? 400. 400. Ok, 2. 2. Baš ovo? Da, po 400. Oh, 쿠푸스 110，就是比中国人比老外的贵。它不是这个价格，菜市场才60嘛，现在50的话，没便宜多少。Dobro. Telefon.
个大不大？我看一下啊。 Imam i ovu belu, veću. Ova. Ima i ova bela, ima i ova bela. I ova bela. Dobro. Koliko? 150 dinara, 150. 100 komada, dinar i po komad. Thank you. 哎呦，这样行吧？没处放了，这个太小了。走，现在去买大米。稍等一下，我们再重新装一下。车太小了，后备箱。你拿职业单啊？拿去。 2 kilo de bed test。还有饮料就完了。No. 50 dinara. Koliko? 1, 2, 3, 4, 5 puta 1200. 这样还是贵都，每天就看起来没那个都是，你看运的菜不是说像国内一样特别好的菜，但他们这儿菜都是这样的都，品种就这么多，但是价格不菲都。做餐饮的反正是想办法就是控制成本，就是食材上尽最大的努力吧，就是买最好的。因为一个呢就是说食材好，口感好；二一个呢就是，怎么说呢？你食材这一块儿也是比较讲究的，尤其在国内的话，咱们就不说了，咱国内有国内的标准，但是国外它有国外的标准，国外的标准对是饮食这一块儿他们都比较注重，对吃的东西他们都比较注重，都比较就是他们查的比较严。这里边，卖的杂嘛，什么东西都在那个，也不一定就全部是面都。汤多少啊？那个，你这菜多少？面少少啊？柳菜放个些，柳菜多少火菜吧？给企业里边呢进的麻花、包子、馒头。好，我们就走了，去采购东西。因为白天太忙没时间，晚上买回来，早上就可以用了。而且呢，就是晚上买的话，它超市里边人相对少一点，到早上的话人比较多。今天在店里边工作了10来个小时吧，早上7点多就起床，然后去那边大市场买蔬菜之类的，买完以后来到店里边就10点钟了，到现在到目前来说的话都13、14个小时了吧。其实做餐饮比较熬时间，比较辛苦。
这就是麦德龙，这边这是最大的采购的超市，里边货很全，所有的东西都有。我们再拿一些饮料。就是所有的三楼东西，所有的东西。然后在那里来。那了。一般3、4千、4、5千吧，就来一次采购东西，但是每次采购的东西都不一样。我2200啊，再加上个别的那些东西。这是3。我们是搞啥的？啥？我们是搞啥的？嗯。走，上车。我们家里边肯定习惯了。再一个，我呢就在家里边经常从小就是10几20岁创业开始，家里边的大小的事儿都是我来承担嘛，我来那个。然后呢，家里边就是说话或者做什么，就是比较有权威吧。我们结婚12年了，还呢。13个年头了。我是觉得男人嘛，就这一生就有那几个想法而已，你不让他实现的话，他那个，那时间过得很快很快，你不让他现在不让他干的话，越老他实习能力越啥了，好像他拖后腿的东西越多了。就像他现在也是孩子吧，以前他说他有梦想的话是啥抛开啥。家里面没有负担，啥都没有，他一个人可以单干。然后现在的嘛，他考虑很多因素了，因为他父母亲老了嘛，然后孩子长大了，然后啥考虑。我觉得他比以前做啥决定都是拖泥带水的那种了。他以前做啥决定，他今天要做那个事儿，明天就开始干了，他不会想那么多，不会怕那么多。自从他来这儿的时候，来塞尔维亚，我觉得他怕的事情很多了。他想干这个，然后他考虑几天，然后说，哎呦，这也不行吧，那也不行吧，他又反正是不行的因素也很多了。而每个人，他说如果是在两口子之间，你说他对我关心呀啥的，我觉得不足。但是做人方面，我觉得我钦佩他的地方很多很多。每个人有每个人的那个闪光之处哦。其实我们两个人在12年了以后，是绝对会有他有他的优点，我有我的优点，是这样的。他这个忽略我的缺点的时候，是我的优点可能是大于我的缺点，然后他可以把我的缺点全部忽略了，然后他的那些缺点，他的优点已经全部给掩盖了。有的时候很生气，但一想，哎呦，所有的人都这样。他作为男人嘛，很负责任嘛。就像有的时候我给他开玩笑，我说，哎呦，有一个美女过去了，看他干啥，又不是我的嘛的。他在这方面不是我不说他有多爱我，他说对外面的女的又不感兴趣啥的，
他是自己的那个自尊心，还有自己的那个是责任，把他那道德绑架了，把他给绑架了，并不是他，我也没有那么大魅力。他说要把他绑在我跟前，他对别的女的不感兴趣啊啥的，不是那样的。他把自己给自己绑架了，所以我不害怕他在外面沾花惹草呀啥的，这些我从来没有怀疑过。就是18年，整个投资到2000年的时候呢，就全部都没了。这其中呢，就是说还在疫情期间的店里边建的那些都不算的，全部都没了，大碗水漂了。我是19年的7月份来这儿的，7月6号到塞尔维亚，然后这边这个店是19年的10月26号开门的。刚开业的时候也没啥人，后来到12月份元月份的时候呢，就感觉中国人还稍微知道，就稍微好点了。然后到2月份开始，国内发生疫情，到3月份这边疫情也蔓延到这边的时候，然后就政府宵禁什么，就熬到今年的4月份了，一直熬。真的当时很煎熬的。这边认识的朋友，企业里边的一些经常来熟了那个了，就人家知道情况以后呢，发了工资，然后或者什么，就是自己就是问我们，主动给我们帮忙，让我们就是说渡难关交房租啥的。然后这边认识了几个朋友，华人的朋友，他们的父辈的时候就是在出国了，然后从他们一辈，他们小孩一辈都在国外。另外还有一个朋友，也是在这边，也是帮忙，房租支付不了的时候呢，就会帮忙借一些，然后借了呢就一直没还，借了就没还。为啥呢？因为疫情嘛，每个月都在亏损，就一直拖，一直。人家也没那个，但是到交不了房子的时候，人家还是主动会问我，然后还是帮忙，一直就是请到今年的4月份的时候呢，就基本上是那个了的。到5月份的时候，就慢慢好起来了，房租也不用借了，也不用那个，最起码就房租够了。后来就是慢慢有点收入的时候呢，就开始还这些，就在塞尔维亚就是别人帮助的这些，就慢慢开始还都。有些朋友呢，就是关系特别好的呢，也是推着没还。有些呢，就是说那个点的工作的或者什么，人家国内家里边毕竟也有那个，然后呢就先把人家的给还了。有些在这边做生意的什么，也就推着就也是没还。不过总体上来说还是熬过来了。唉，太难了。毕竟以前我们就是干过很多，就是说自己，不管是餐饮也好，或者别的行业也好，就是说自己开公司也好，自己毕竟都是经历过的，没那个。但是你说在就是我们西北那边，比如说是一个小县城，或者是一个小县城里面农村的一些人来说的话，你说负债100-200万的话，可以说用一生去还了，去偿还了。因为毕竟就是一个是民族里边就有很多就是接近的不能干都，还有呢就是说是机遇方面的都不是说太多，对我们那边的人来说真的不是太多都。如果说一下子就负债那么多，很多人会压垮的。但我觉得毕竟呢自己就是说从小都是这样那个过来的，抗压能力还是有。也许以前的生活那就太过于理想化，但是现在呢慢慢觉得就是说人没理想，活着就是形同草木的。还是有理想还是对的，有追求还是对的。成功与失败那都是有些东西都是命中注定的，但你不去干的时候，你怎么会知道就是说自己成与不成？哎呀，想起来
有些往事也真的不想提，一提嘛就感觉心里边难受。但毕竟发生了嘛。行了，睡觉。